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 Ranger Man 频道，我是阿 Man 啊。那么没有错啊，如标题所见，如thumbnail所见，非常恭喜我，没有错啦，我终于买了人生当中的第一台车，这辆车呢也即将啊会是我频道的第一辆 Project Car 啊，同时啊 Rider ATS 跑掉了，是 Rider ATS 啦，他也会拍一点关于这个我的 Project Car， 我给各位几个线索先 啊。首先呢，这辆车我全款拿下啊，年纪轻轻全款拿下，根本不用犹豫，根本不用什么贷款什么 loan。你的利息多少巴仙跟什么边界完全不用，买车要借钱的咩？买车不是用 cash 的咩？它是一辆 five door 啊， five door hatchback。再来呢，它有这个 VVL 的技术。什么是 VVL 的技术呢？它跟你熟悉 Toyota 还是 Prado 身上用的那套 VVTI 其实是不一样的东西啦。啊， VVL 呢，讲人话就是它会像啊你们最熟悉的 VTEC， 叭叭，它会开那一下的啦。啊 ，VVL 这个技术其实有谁家用过啊？最出名的啊，肯定就是这个 Honda 了咯。啊，再来就是 Mitsubishi 的 Maverick， 再来还有这个 Nissan 啊，我没有记错的话，也是有采用过这样子的技术啦。啊，不过这样子的技术其实主要都是在90年代比较多，现在就啊越来越少车展会采用这个技术。这个技术其实是比较偏向 performance， 比较偏向把你的马力炸到干干啊，所以呢就比较不符合现在的这个经济效应。毕竟现在买车啊，主打的都是省油为先嘛。再来它的排气量是 below 2000cc。然后是没有德波，纯 NA。再来还有多一个线索，就是它是啊 5 speed manual， 这样你应该知道啊，这个好像没有什么机会了是吗？想一下它有什么特点啊？ Hatchback 5 speed manual， 然后这个会开 tech 的 engine 啊，还有它的后悬挂是采用 multi-link。 再来啊，它四个轮原装啊都是采用这 disc brake， 这样子我不懂各位有没有猜到了啦啊。然后它也是一台相当好玩的车啊，其实我现在拿了车也还不久啦，然后也已经有做了一点点小小的改装了，现在才来拍给大家看。OK 啦，讲这样多我懂你们已经忍不住了的，没错，因为我也忍不住了。这台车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都不会想到啊，买车之前也没有什么了解到这款车啊，等下再跟大家聊我买车的故事啦。啊，就是我们的 Proton Persona Hatchback AKA Proton Gen 2， 重点是 5 speed manual CPS 的 engine。本节目是由 Rider ATS Official Store Shopee 官方网店赞助播出，欢迎各位啊到上面逛逛，支持以及成为 Gen 2系列的一份子。不懂各位觉得这个车怎么样啊？我先跟大家讲一下，我在买这台车的时候啊，我是抱着什么样的需求，什么样的条件。首先啊，最重要的就是这个 budget， 我的 budget 呢是 below 一万块，四位数，七八千块啊。来讲车型的话，我理想当中的车型啦，就是这样子，一台 hatchback， 它是几个门，这个还不太重要啦。再来第二个条件就是它必须是要一台 manual 啊，没有错啦，因为我自从考了来生过后呢，就已经没有什么驾到 manual， 这次也是想趁这一个机会啦，买多一台 manual 车练练手。可能未来会有别的计划。再来呢，我就是想要它的外形哦，可以看起来比较特别一点，比较 sport 一点，在路上比较不会那么容易撞车。基于这些条件之下呢，其实我第一个想到的车款呢、啊，我理想的是 Proton Satria， 不是 Rider ATS， 以前的是那个 Satria Neo。啊，那么为什么我会看中这款车呢？因为我在 Facebook 上面也看到蛮多人把这个 Satria convert 成 GTI 啊，我在找这个呢，就是已经要 convert 好 GTI 的那个版本。哇，那个 Satria GTI 的外形我真的是不能顶啊，真的是很帅，很鬼战斗啊。其实也找了蛮久了，好像找了两个月，每次都看到车在新山。不过呢，刚好我人又在 KL 做工，又在 KL 拍摄等等，你们不懂啊，真的是很恐怖的。我在 Marketplace 看到那个 post 啊，不到24个小时 sold， 那个速度真的是太快太快了啊。那么讲到这个Satria 啊，你们就知道了，它的年份啊肯定是不会年轻了的。Satria 的话，它是一款1999多年，比我还老了，所以又想聊一下，反正缘分也没有到，真的是看到几辆嘞，最少两三辆啊，价钱都合适，整个车看起来都合适。然后我们就想着啊，可能回到新山了，约去看车还是怎么样？不过啊，非常遗憾，都错过了。不过错过了，总会遇到更好的，是吗？偶然的有一天呢，我们就遇到了这个 Proton Gen 2 CPS 5 Speed Manual。对于这两件 2啊，我觉得它比起 Satria 有什么更好的地方？首先它是啊五个门啦， 5 Door Hatchback。如果是 Satria， 它是三个门，五个门啊肯定更加实用。你后座呢，如果我要载人的话，也是会比较方便。再来就是它的这个车型这个年份啊， Gen 2 CPS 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我这一款啊应该是已经接近最后一班了。我的这台车啦，它是一个2010年的车啊，所以距离现在也就是四年啊。如果我买 Satria 的话，它就是一辆接近20年的车了。毕竟车龄这
么老啊，如果之后我要跑长途什么的话，肯定多少还是会有点害怕的啦。啊，这个车相对比较新，相对它的可能橡胶零件 wiring 都还没有老化到这么严重，所以对于可能我要开比较长途的车，我也会比较有信心啦。 OK 啦，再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买这个车的整个故事是怎么样啊。啊，就如我刚才跟大家讲，其实我一直在看车的都是这个 Proton Satriam， 每次我看到车嘞，刚好老板有在的时候，我就问老板，哎，这个车我们等下要不要去看车啊？不过你知道啦，老板就是那么忙，每天都不得空陪我去看车，就像我讲的咯，到了傍晚我再看那个 post 多了嘞。然后就有一次一样，我在逛着这个 marketplace 的时候，偶然呢我就刷到了我身后这一台啊，红色看起来破破烂烂的，外观很惨的这个 Proton Gen 2。重点是啊，我看中的东西就是它的这一副 CPS 的 engine， 因为大家也知道啦， Rider ATS 以前的那个 Satriano 呢，它也是采用这个 CPS engine， 同样也是采用 5 speed manual， 稍微的开过一下啦，是一款好玩的车。尤其是这个 CPS 的 engine 啊，它给我的印象呢就是 Proton 最后一款偏向 performance 的这个 engine 啊，所以我就觉得我对这粒 engine 反正是有好感的啦，我是不排斥的啦。讲到老板以前的 Satriano 啊， Satriano 是三门的 hatchback， Gen 2呢你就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款 5 door 的 Satriano， 多了两个门罢了嘛，一样是没有屁股的嘛。然后因为我有那个 Satria 的阴影了啊，所以当时候我在看到这款车，早上我看到这个 post， 然后老板进了 office 过后呢，我就问老板，今天你在空吗？等下你在空吗？陪我去看一下这个Gen 2。老板就把我的手机拿过来 click 一下，找到对方的号码，直接现场打过去。Hello， 老板，这个Gen 2红色的 CBS 还在吗？还在 ，OK， 好，还在，我们等一下去看车啊 ，OK， 没问题，就是这样子啦。我们去看了车过后就，没错，早上才看到这辆车啊，然后我们下午就去看车，然后马上给 booking， 隔两天 full payment 就把它全款带回家了。买车就是这么快，就像是在买菜，我自己也没有 expect 到会这么快啦。甚至当时我给了钱啊，我的心里还是不懂，没有什么感觉，还是好像不觉得自己买车这样不太踏实啊。因为这两件兔其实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辆车啊，是真正车卡上面是写着我的名字的第一辆车，真正我自己给钱的第一辆车啊。在之前我其实都是用这家里的车啦啊，虽然是讲我在用这，不过不是我自己花钱买的嘛，毕竟然后车卡上面也不是写着我的名，所以就没有什么归属感啊。自从买了这两件兔过后啊，真的是那种归属感，对啊，归属感真的是不一样啊，那个整个感觉那个情感。不知道在看着这个影片的各位啊，对于你们第一次买车的时候那个感受是什么样的啊，都可以在下面 comment 跟我分享一下。当时候给了钱，因为隔两天才拿车嘛，所以当下是没有什么感觉，到我拿了车回到家了放着了也没有什么感觉，直到隔天的晚上啦，我有时间练车了， OK， 我就想去油车喝一下，直到我踩上 glass 换牙的那一刻，哇，他那个心情真的是不一样哎！拿了一款自己喜欢的东西哦，那个感觉真的是不一样。然后是真的是靠自己，虽然讲它的车价不贵，不过真的是靠自己的努力去买下的一辆车，那个感受确实是有点不一样，甚至有点点感触了。这个就是整个我这个Gen 2买车的过程也好，就分享给大家知道一下啦。OK， 再来，我相信很多人也在意的啦，就是这个Gen 2它的价格。价格方面我不太方便讲啦，总之它的价格就是买到有划算，绝对是低于市场价。至于为什么会低于市场价，你们看这个车漆原装黑顶啊，现在已经变成晒到酱料啦 Matte Black。 驾驶面这边的车漆其实你也看到还 OK， 不过就是很多这种 stone chip 吧，所以已经白白了，看起来没有这么工整，没有这么好看啦。车侧同样也可以看到很多这种 gum 啊，就代表它之前是装着很老牙的 door visor 啊，也是我自己跟它拆掉了。如果你要好用的 door visor 的话啊，这个可以到我们的 Shopee 网店支持一下，你可以支持一下我啊，让我的这个 Gen 2 Project 啊尽早完成，可以有更快的进度啦。讲回车侧啊，可以看到这个 Sun Mirror 现在已经是变成 Gloss Black 了，没错，它来的时候也是脱漆脱漆的。这个 Gloss Black 呢是我自己 DIY 上去的，闲来无事的时候心血来潮就把它 DIY 了啊。再来这个也是特别的地方，侧面也可以看到这个 Gen 2啊，它原装 CPS 红色的这个版本啊，它的这个 rim 原装就是喷这个 Gunmetal Gray 的灰色给你，哎呦，原装给你这种灰色的 rim， 这个是2010年的时候嘞，波顿就做了这种事情啊，你讲他有没有诚意，够不够超前。再来相信大家也看到了这个不成形的 bonnet 啊，因为前车主把它粘上了一片这个 carbon 的纸啊，老鸭的纸，晒久了就是会裂会老化呀，这个东西我之后也是要把它处理掉啦。再来这个 bumper 的部分啊，大家也可以看到整个就是已经变成 matte 了的，已经是没有光油， LEGO 已经被消耗到完了啦。然后整个车头灯的这个壳，这个是已经做过 refurbish 了的，如果是当时候我们看到这个车的 condition 啊，它是比现在还要猛啊，真的是白内障晚期没有个一的那种啊，现在稍微移好了一点啦啊。然后这个 fallen 部分大家也可以看到啦，总之整个它的外形就是让人很不开胃的啦。不过为什么我会拿下，就如刚才我跟大家讲的一样，它的价格实在是
有够划算啊！来到这个副驾驶正面的车系啊，大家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了，给狗咬的气啊，根本是叫做。基于这些气类，我猜测啊，它的正面哦是晒太阳比较严重啊，代表它的 bugging 位啊，左边那一侧有遮到，这边这侧是没有遮到的啦。所以你看它的车气这面呢是消耗到还蛮严重的。再来我们往后走啊，也可以看到这个也是我选择它的这个其中一个原因啦。Fastback 这个 Sportback 侧尾真的是太漂亮太漂亮了，这个小尾翼这个也是原装就带有的，这个同样呢是要在有 CPS 的那个版本啦，这个 Proton 原装才会给你的。至于这个尾灯的话，首先这个样式这三粒点我是不太喜欢啦，这个之后我也考虑会把它换掉啦，可能换一个。我是比较偏外形派啦，对于这辆车的外形呢，其实我的心里面已经有自己的一个预想图了，我要把它弄成怎么样啊？这个各位可以敬请期待一下哈。再来，哪里可以少得了这个名牌 CPS Fire 这个字啊，也是我为什么会买这辆车的其中一个决定啦。 CPS engine is the best， 同样也是被我的老板种草种了很久，所以对于这个 engine 抱有一定的期待，一定的一个想象啦。啊，内装我们就可能留在 part 2 part 3啦，之后都还有机会啦，再带大家来看一下它现在的内装condition 是怎么样。其实它的内装还美派啦，还不错啦，这个之后有机会再带大家看啦。 OK， 然后跟大家大致交代一下这辆车我们接下来会做什么样的东西啊。首先各位可以看到，其实我是已经年了年的才来拍这个开头啊。这辆车的风格呢，我的预想啦，我会先把它整理好，至少是看起来开胃一点，接下来才来想要想改装这些东西啦。如果各位有意见的话，也可以在下面 comment 给我讲一下，你们想要看到这辆 Proton Gen 2 CPS 1.6 5 Speed Manual 有做出什么样的调整，什么样的改装呢，都可以在下面 comment 给我分享一下的。如果有机会的话，可能就刚好对到我的口味的话，我会采纳一下啦。搞屁！还有再来这个很重要的打压啊，这个 condition 啊，之后我也是会去把它换掉啦。这种影响行驶安全的东西，全部会去把它做完先。相信这个车气啊，大家也看到不开胃，开胃吗？这个车气 ，OK 吗 ？Nope。OK。OK， 这样这个车系我们就选择保留它。OK， 这个车系非常的战斗，接下来呢才会把它慢慢的搞回去啦。先把它搞成一辆啊，看起来是干净，看起来比较88%新的车，我们才来想会做什么其他的改装等等这些也好啦。感谢各位，感谢收看，我是阿 man， 我们下期这个 Gen 2 Project Car Part 2影片见，拜。